十二生肖庚寅年，这几年考运特别旺。属老鼠的话呢，逢到这几年都是他人生的转换年。如果你好好的在这几年去学习或考试的话，那你会金榜题名。第一年嘛，对，你可以考什么？肉好了。今天的委托人是准博士工程师，而书读得这么厉害，究竟你家的书房跟他家的书房差多少呢？哇塞！伸出潜入城市设计，你看懂在写什么吗？在写什么？要有工程师的头脑，真的是要非常的有逻辑，所以他的书桌应该是摆得很好才对。没错，他这个书房确实是可以，那个头脑很清晰。十二生肖用途之广，多到你无法想象。而这一次就要从考运出发，让你向重考说再见。最近真的有很多那个业务要抱怨，就是那个中什么电信的，就是觉得我们那网络很不稳，然后想说他们要跟他抱怨一下，想说我要投诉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哎，亮亮，不用等了，就在今天。今天怎么了？就直接找到了这家电信公司的工程师，可以直接跟他讲他的程式到底是不是有可以改进的地方。所以我们现在风水已经出到工程师的家里，对。哎，我跟你讲，他真的很厉害，他不只是工程师。工程师，他现在还在念博士班，交大博士班，而且他还入围了金曲奖。交大博士班，他在交哪些大博士？交通大学啦。哦，交大。然后他竟然还是封山亮电竞的徒弟爱徒，然后他还入围了这一届的这个叫什么闽南语，现在讲闽南语，方言歌手，台语歌手，台语女歌手入围金曲。他有那么多重身份，难怪工程师呢。所以他要兼顾这三个身份啊，而且他的名字就很响亮啊，他就叫江慧哦，咦，差很多嘞，江慧怡，对，很好记。然后你看这么会念书，你看演艺圈很多那种高学历的，都是念完书才出来工作，像那个娜塔莉波曼啊，对，讲到娜塔莉波曼去，还有那个阿宝吧，对啊，台大啊，朱友广也是台大，对，就是还有 Janet MIT， 对，但是大家都是学生的身份结束之后才进入演艺圈，大家现在是多重身份搅在一起，就是会不会每一样都不进？会不会是分身乏术？对啊，今天就要请这位老师，他现在非常专心在这个风水界里面。欢迎阿汤哥。嗨，我就是那个风水博士哦。然后今天都是被倒跑的阿汤哥。所以你今天要分析什么？对，因为今天来到高材生的家里嘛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告诉大家，就是说呢，每一年呢，大家都想考试，尤其景气不好，大家想考公职嘛，那考大大小小的考试跟证照，所以呢，今天要教大家呢，就是要如何把握呢考试的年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从十二生肖呢来望功名的一年哦，大家一定要好好把握。对啊，有时候考试还是要看一下运气啊。没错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如果你没有人照，你就要考证照，对自己就比较有帮助。对，没错。然后自己靠努力，然后还要靠一些运气。没错，所以今天一定要锁定这个节目哦。所以啊，十二生肖就是你啦。委托人江慧仪，一旦有了目标就停不下来。除了边当工程师边攻读博士学位之外，甚至还当上歌手。这样的多重身份不免也让人担心，他是否能够复合得过来？究竟这样拼命三郎的个性，会不会跟他家的风水有关呢？欢迎，嗨，美玲姐。哇，对，高材生的样子，你看看。对呀、啊，很厉害的工程师的样子。对，你不是有什么一些什么事情要什么什么什么？没有，我们试一下。我试一下再好好说。你不会忙不过来吗？其实有一点啦，对啊，因为今年才开始念博士班。哎，我很好奇，你到底在这个中差电信服务的项目是什么？哎，我算内部研发工程师。那你研发了一些什么？例如说什么？我们单位算是接政府专案，然后之前是写那个营业税的系统，所以你们现在帮政府逃漏税？帮政府要税哦，要税，然后现在在做国库，就是知道说国家负债多少啊？真的假的？国家负债多少吗？我们需要担心吗？马英九在花了吗？对。
等到我查到我在，就是你都已经在这么好的稳定的一个大公司上班了，为什么会突然想要去报名歌唱比赛，然后又想要再继续求学？是不是因为压力太大想去唱唱歌？其实是同时哎，因为我是换工作到台北，然后想说就刚好看到 BBS 上面写书。有一个新的歌唱节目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离你太近了？没有，这个还好，你找路的太近，嗯，所以就因为 BBS 说有歌唱比赛，你就去一关五千哦，那你是为了想要赚一些零用钱，就对我想说，因为没过也没有损失嘛。哦，那你闯了几关？二十关。他还换到唱片合约，你看他这么厉害。你现在这身份还 cover 得过来吗？还可以啦，工作跟唱歌其实还 OK。那你有没有比较喜欢哪一个？比较喜欢其实没有哎，因为一个是用比较头脑思考啊，一个比较感性，嗯，对啊，一个是一个情绪宣泄。对。那为什么你又有空再去深造，又要再念书？其实只是因为没有念过，然后想说报考看看。你是不是闲不下来？哎，好像算是哎，所以会不会是因为风水的关系让我闲不下来？会不会是有一种让我们知道路是啊，有些人就天生没有安全感啊，他觉得他要对。多一点的武器在身上，他才会有喂。我真的，啊，我认识那种朋友啊，你知道我在讲谁吗？他就是一直不断的在上课，对，上课，游客他就上。是因为他很怕他可能有一天他没有能力自己生活了，或是没有这个能力养活自己哦，所以是没有安全感的人呢。其实他的风水格局也可以看得出来。那当然，今天我们要来教他呢，就是说要布置他的文昌嘛。所以呢，如果不管你的事业运也好，或是家里小孩的事业运呢，或学业运呢，我们都可以来帮他做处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先看他这个大门这个地方哦，因为我们刚刚前外明堂呢已经很狭窄了，对啊，所以呢，其实你的事业呢，其实会越做越窄。真的吗？对，要非常小心哦，因为太窄，而且离电梯又非常近。然后呢，这个开门呢又跟这个对面的门对门，但是呢，这对面的人呢也蛮有良心的啦。哦，上面呢他挂了一个八仙彩。他这样有良心，他这样不是会对他有影响？神威显挂很大。对啊，八仙彩一般我们就入新居、入宅用的嘛。对。那我们之前在早期第一期夜华家的时候就有讲过，开门见喜嘛，哦，就是一个喜事的意思。所以每天开门都是好事。对，都是好事发生，所以我们要用感恩的心来面对你的邻居哦，是很好。可是外门还这么窄，那我要怎么样让它变宽？把门打开。这个来讲确实就比较困难了。那这个外面很窄的话呢，其实我们要说的那里面的格局，所以我们先从里面来看一下。对，胡云，这你后面为什么还有一个门呢？哎，对耶，是，哎，你有两道门嘞，所以你平常哎，为什么这个是原本就？所以你刚好是大门啊，你是刚好赶上大特价买二送一，我好像整栋都是这个建商这样子的格局，这样子，就是两层就对。然后因为我实在太懒惰，不想锁两个，就索性这个都不管。那你算是把它变成留言板了，对，就是贴一些备忘事项，东部栏这样。对对对。哇，老师这样子两片其实是一模一样的门哎。是，这有点多此一举啦。对啊，然后呢，通常里面要不然就是纱门的吗？对，其实我们一般大门来讲分内跟外嘛，其实它内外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说它用同色系同款式来讲的话，什么叫做同色系同款式的话会造成呢阴阳不协调的问题啦。哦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如果你出去啊，像你看这个门都保留不关的，对，它只有开那个门，所以我们出去还往外推，对，所以你的钱呢，你赚了很多钱，然后升进了很多工作，可是你的钱都一直往外送。往外送，好，所以这样也不好。那同色系的门呢，它分不出一个里外嘛，所以分不出里外的话，就说里外不是人。对，你出去外面确实会感受到很多人情压力，然后自己也很害怕人情压力的负担，好，所以会常常出去啊，面对人际关系啊，都会觉得说好像要处处到很小心，怕得罪人。所以我是把它换个颜色就可以。可以，换个颜色，或者说换不同款式。哎，为什么不直接把它拆掉就好了？反正你也没在用啊。可是拆掉还是没办法解决那个钱往外推这个问题啊。要不然就是你要恢复啦，恢复这个。那他还是说他可以直流，还是我把那个拆掉？其实外面那个的话，如果说公社它没有问题的话，你就把它弄掉就好了。所以大楼没有意见的话，我们的大门都应该是往里面开启，对，比较好的就对了。所以应该是要留着，应该是留着一个哦。因为其实我们钱要往内送嘛，怎么可以把财神往外推？嗯，对，我们大门好像都是往里面哎。对，以为是往里面，我是往里面啊。对啊。好吧，那你工作室是往内吗？往内的，因为阿汤哥比较爱钱啊，所以吃饭就先绕跑。那往内往外拿有一样的价钱吗？往内跟往外问一下我们的中差电信。他在电信公司上班，你就问这个问题好不好？对。可是你不要说他那个对不对哈？对。他一进来，对，往内看会是怎样？都是一览无遗啊。你以为这个是挡什么？你有想要挡东西吗？还是只是就是一个东西？其实有就是简单的想说。
本来自以为对，想要做一个屏风，可是没有啊。对，是空的，对啊，对，因为我考量到设计，就是想说这个款式比较适合我想要的。哦，所以你是本来就只是一个设计，还是你有想要挡所谓的传统？就是想要挡，但是又想要发了我自己想要的样子，所以就变成这样不上不下。就是有一个屏风在了，但是它没有全挡，所以他们家一直都这样啊。你看这一边，到底干嘛？对，对啊，这干嘛？他，你可能喜欢一种若有似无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就是不想要整个密闭起来，对，就看得出来他很爱好自由了哦。所以我们刚刚从外面看来，是不是他外明堂已经不够开阔了？对，事业受阻了，然后大门往外推，钱往外送嘛。那我们刚刚讲说，如果你的前明堂呢，如果真的很窄的话，我们就从里面进来的这个玄关的地方呢，这个灯呢，你一定要24小时把它打亮。等于说你的内明堂要开阔，你的事业呢才会得到一个均衡。那可是你一进来之后呢，这一个屏风啊，其实还是摆，虽然有摆啦，但是它只有加30%到40%的分数而已哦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还是镂空的，所以这个穿堂风的问题呢依然存在。哦，所以门往外推了，然后又穿堂风，钱财一路空。哦，纵使你再怎么样的赚，还是永远存不到。哎，你以前是有在打棒球吗？哦，我是那个失眠，对。而且你都有用到签名哎，那是谁的？所以你很厉害耶。你有在打棒球？垒球。我看他有那个拉拉棒，我就知道他一定在家里就是安打安打。不会进场的。你会进场看的。哇塞。对，不过他这样打到最后手会骨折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他门上来的弧边呢，就有一个梁。对。哦，梁压了他，而且他不只是弧边有梁哦，他对称的龙边呢，同时有一道梁。对。它形成的就是一个挑肩梁哦，所以一进来呢，就是伤其筋骨啦，非常劳碌命啊。他是蛮辛苦的，因为他很多重身份，很多事情要做。没错，所以什么样的人住什么样的房子。他现在等于是有点像半工半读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应该要找一个什么事都不用做的房子会比较好吗？但你倒不至于这样。他应该是会闲，就是他就是闲不下来，真的。想要求进步，这样是好的啊。那梁要怎么化解呢？当然你可以用间接照明的装潢方式把它化解，或者是在梁呢跟大门的那个交界处呢挂一个9宫8卦牌，或是白水晶球都可以化解。嗯，尬桃可以。对，减轻负担。那在两边都要放了吧？对，两边其实都要放比较好。整个房子的格局带动江慧仪劳碌的命格，挑肩梁加上穿堂风，让她身兼二职，赚钱辛苦；而前明堂狭窄，又让她的演艺之路堪忧。最大的关键还是在玄关的布置。首先换个实心的屏风化解穿堂，接着打灯以照亮前景，最后在梁下挂水晶球，以化解梁压大门哦。进来就看到这个，有没有？以为大家看不到厨房，是，哎，对不对？进来就看得到厨房啦。这个就是漏网之鱼的布局啦。其实呢，它这个来讲的话，就是很典型的先灶后堂，对，堂，对，对啊，坛啊，对，先灶后堂，后堂，对，后堂。所以这个，然后后面的进灶，对，进灶后堂。对这个问题来讲的话呢，厨房就带有财库嘛，也带有女生的事业。可是呢，你在家里的最前段来讲的话，女生刚刚这个一定要挑肩梁了，对。然后厨房在前面，所以女人家属这边呢，就是要挑一辈子的重担。哇，很辛苦。那如果她，所以你意思说，即使她以后结了婚，然后跟老公住在这里，她还是是压力比较大。是啊，她就是男生的角色啊。所以男生就是在那边嫖咖嘞。对啊，就是女主外男主内啊。然后此外呢，他有非常的抑郁哦，而且个性会比较闷，从他的厨房都可以看得出来。不完美厨房，各种厄运缠上身。十二生肖庚寅年，这几年考运特别旺。属老鼠的话呢，逢到这几年都是他人生的转换年，如果你好好的在这几年去学习或考试的话，那你会金榜题名。明年呢？对，明年可以考个什么？肉好了。此外呢，他有非常的抑郁哦，而且个性会比较闷，从他的厨房都可以看得出来。怎么看？对啊，就因为他贴了 Happy Time 吗？你说会很多风，不 Happy 才会想要贴。对，
它非常的闷啊，因为它是个炉灶呢，我们之前也在夜华教讲过，跟大门是同向的，对，所以就背宅反向的炉灶嘛。好，其实呢，它这个前面这个 Happy Time 这个啊，造成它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水火相冲的问题。因为蓝色的水嘛，然后这个炉灶是火，那水火冲的话呢，表示说在外啊是非会比较多，那也要注意呢，因为是非或是意外来破财，是非的问题，是非口舌这一些，会有小人的是非吗？还是你有遇到这样的状况吗？把你的工程应该会有一些担心吧，对啊，因为像我要做三件事情嘛，所以有时候都要请假去表演或者请假去念书什么的，那可能就是课余，就是之后可能就会用一些就是非上班时间去加班。哦，就是大家已经都下班了，可是你回公司去加班。对，然后老板就会看到我加班，他就觉得哎，他就好认真什么什么，然后就会对，好优秀哦。对对对，但同事就会说，你看他就是很假，边假，然后边回来好像自己好像重负重任一样，在明明就是去唱歌赚钱。真的，我也觉得，好花分要演，他再来演呐。对，我们俩就坏同事。老板，我回来加班了。老板，你要吃什么？我去买便当。便当。对，也好可怕，懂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就对，会担心啦。好，如果说跟大门呢，如果是同向的话呢，要如何化解？就是我们在这个炉灶上面上柜，可以放一对铜麒麟来化解，大一点的，或是绑到炉灶上面都可以，或是这个上柜都可以，压一对铜麒麟来做化解。好，那此外呢，像这个厨房啊，它这个在前面嘛，那等于说是先灶后堂，所以它是乾坤呢是已经大挪移了。乾坤大挪移的来讲的话，其实对于女主人来讲，跟男主人呢，如果在感情上面呢，会影响很大。好，影响的部分就是说，如果将来你结婚，或是你有交往的对象，这个都很容易造成一些口舌是非、理念不合，而且会吵得很严重。所以这就是一个家里的是非呢会特别多。所以这样就是一个乾坤不对称。那我们要如何化解这个厨房呢？刚好一进门见厨房，其实它这个厨房呢要把它包起来，要做成一定要把它有一个门把它围起来。那他如果把那一两片换成是真的看不懂，对，对，这个把它隔成板子，而且你可以做一面镜子。就是这一面呢。进灶门呢？不是，镜子是要在外面的，当玄关的镜子。但镜子对。可是它门是在那一边，所以没有照到的。对。就是把它围起来之后呢，你的玄关可以多加一面镜子，可以消这个火气，又增加你的贵人运。所以厨房的化解就可以这样子。你生肖是属什么？属猪。你是不是有在考虑说要考什么试？对，因为我要先考过博士候选的资格考，才能够准备要毕业的事情。了解。然后因为两年内一定要考完，所以我就是在想说，到底要明年考还是要后年考？好，其实呢，来看考运来讲的话呢，像慧仪是属猪嘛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呢，属猪的朋友呢，慧仪呢，明年有没有考运哦？如果属猪的朋友呢，逢到马年、兔年跟羊年，还有狗年呢，特别有考试的运势哦。那明年呢，就是羊年啦，所以恭喜慧仪哦，这个候选人资格呢，基本上80%会中奖哦，但20分、30分你还要靠自己的努力。好的。所以说呢，明年适合考就对了。对，明年很适合。考也是，今年很好。其实呢，逢到这几个流年呢，表示说，其实不管你有没有考试，但是这几年你都会有想要学习的心态，但是你就把握有这个学习的心态去做就可以了，那你要如何增加考运呢？在这几年里面哦，你去考试，那你要增加考运的话呢，就在西北方的地方，你可以去拜文殊菩萨或文昌帝君，都可以帮助你增加考运。好，对，那我嘞属老鼠。好，属老鼠的朋友呢？属猪，我女儿哎，每个礼拜都要考试，她只是小意。对，属老鼠的话呢，逢到本命年的老鼠年，还有羊年、龙年跟鸡年呢，这几年都是她人生的转换年。明年呢？对，明年可以考个什么？肉好了，你明明比较喜欢吃山药，算了，我说明年然后来考个山药。其实老鼠呢，属老鼠的朋友呢，逢到鼠年哦，还有这个鸡年，都是他本命的太岁年。其实呢，在他的我们讲说，可能在他的工作上啊，或者感情上特别容易会有一些变化，或者说他生活当中呢会有一些问题产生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都是因为环境的关系，让他必须要有学习的心态。所以这几年刚好也有文昌，如果你好好的在这几年去学习或考试的话，那你会金榜题名。属牛的朋友，好，属牛的朋友呢，如果你逢到猴年、鸡年、狗年还有蛇年呢，也是特别有考试的运势哦。那属牛的朋友呢，本身就是一个财库的星曜，什么意思呢？如果这几年呢，如果你去做一点房地产也很好，
或是考一些有关于土地啊相关保险的证照也特别的好，所以这几年呢不仅是考运好，连同你的不动产的运势都会特别的加旺。嗯，加旺，通常会加分的，对，加分。好，厨房在房子前段已经是不变的事实，但只要把屏风改成实心，一进门就会先看到客厅，再看到厨房哦。而生肖属猪的人，风马、兔、羊、狗年考运会很旺；属老鼠的人，功名年在鼠、羊、龙、鸡年，容易因为外在压力而努力向上；属牛的人，功名年在猴、鸡、狗、蛇年，最好向土地相关的发展哦。而当佩珍走进客厅的财位，竟然有惊奇的发现。哇，财运应该很好啊！哇塞，这个真的就是你今天财，你知道你的财位是不是？大概就是说门打开的对角吧。对，有大概布置了一下。第一个我们先看啊，这个是明财位嘛，对，刚好放一些聚宝盆啊、零钱啊，还有聚财气。但是呢，你看它的财位上面呢有一个很大的人气机，对，然后呢不断的把它钱财呢往外送往外送，所以就吹走了，很可惜。如果它的人气呢移在中间一点的位置是很完美的，好，但是因为它藏在角落的位置，就会变成财运又被吹掉了。我还有一个这个，对，因为不想要放电风扇，所以就放个抽风。这也是一种方法啦，就是通风啦，就很触鼻的一个设计。因为通常这种是会装在天花板吗？应该装厕所比较多。因为平常我们讲说这种转的大的那种风扇，好像也是对风水格局不好嘛。对，那这种转更快。这种还好，是因为它没有那个叶片露出来，所以它等于是有点内砍式的。如果有叶片的话，像刀一样。而且呢，有些那种是旋转式那种电风扇，没有，然后还有灯泡嘛，有时候它在转的时候，那个灯光都会这样闪来闪去，所以对眼睛也不好。吊扇其实一般越压迫，对，所以一般来讲我们都是尽量避免。但是你的财位呢，这边已经失守了嘛？对。可是看这边的四财位呢，哇，这边又更糟糕，放了一个垃圾桶，又放了一个猫砂，有没有？所以这是那个猫的厕所嘛？对。所以有晦气呢，沾染你的财气，代表什么呢？代表你容易花钱呢，花错重点，自以为在存钱，但其实呢都在花冤枉钱。真的。所以你有在花冤枉钱吗？我也不知道什么是冤枉钱哦，正确答案就是冤枉钱。对，因为他如果讲得出来，他就不是冤枉钱。对，真的，他搞不清楚在钱花到哪里嘛。真的，人生也蛮冤枉的。太冤枉了。对，所以他的状况来讲的话呢，其实跟他的整个客厅的格局还是有关系。因为我们刚刚讲这个梁啊，是不是挑尖梁了？对。所以他的财位也压梁哦，明财位、次财位都压梁，而且又放了一些厕所，然后又放了这个我们讲说冷气机等等的状况。怎么改呢？改善的方式的话，就是说，当然我们客厅的照明呢要加强一点。其实它里面的照明算做的蛮像办公室，对啊，所以办公室办公室。对啊，都已经蛮亮的，对，你说还要再更亮，是，但是很符合他的个性啊，因为有时候你的客厅的照明呢太过于冷的话，个性会比较理性一点。那他个性也算蛮理性的，尤其从他的鼻子也可以看得出来。他都在花冤枉钱。对啊，理性意思就是说他对于很多事情来讲的话，因为工程师嘛，他喜欢要有逻辑，条理分明，对，有自己的逻辑这样子。但是他说鼻子怎么看？怎么回事？好，他的鼻子来讲的话呢，他是鼻子有起一个结，有没有？这叫竹节鼻。哦耶，对，他原来鼻梁中间会有一点突出啊，这样子。竹节鼻的人呢，很有自己的个性。而且呢，有个性到做高拐，很古怪。罗马人高拐，没错，罗马人就是这样，有罗马鼻。我们节目也在罗马播出了。罗马人就是比较按照牌理出牌，他们的文化、他们的艺术非常的蓬勃发展。对，所以他的人生也确实很冤枉，因为有时候他自己明明应该要走这个对的道路，但他自己会把自己搞砸，就是因为这一个，就是不甘于寂寞，不甘于平凡，所以呢，没有安全感。对。对，所以这个鼻子起结就会有这种问题。应该就是属于走 Amy 姐平易那种路线的嘛，只要我喜欢就可以。对，就比较不会涉嫌一些东西啦。嗯，对，还有自己的主张跟想法。对，了解。那他这个财位除了这个灯打亮之外，还可以怎么改善？好，灯打亮之外呢，我们刚讲这个，尤其是冷气的地方啊，如果冷气没办法移走的话，我们就在那个冷气机下面呢挂一个葫芦，把这个财气再把它收回来的意思。哦，我们就挂葫芦化解。好，了解。那个葫芦需要去开光还是什么？
我们可以去财神庙过个香火，会更好。那你过完香火之后，可以求财神庙的一点香灰放到葫芦里面，收纳财气，会更有效果。好，接下来再公布。好，另外三个生肖，虎兔龙的考运年，待会立即揭晓，造就出博士的书房，到底风水好在哪呢？哇塞！潜入城市设计，你看懂在写什么吗？他到底写什么？要有工程师的头脑，真的是要非常的有逻辑。所以他的书桌应该是摆得很好才对。没错，他这个书房确实是可以，那个头脑很清晰。好，另外三个生肖。好，我们刚刚讲鼠跟牛，对。那我刚讲猪、鼠、牛，猪是西北方可以拜文昌帝君、文殊菩萨，鼠跟牛就在北方哦。那老虎的话呢，就是逢到鸡、马、猪、羊年呢，特别的有文昌运哦。而且老虎呢，本身就是一个驿马星，所以呢，在驿马星的那一年呢，你去远行啊，例如说你要考试的话，或是要考，例如说像我朋友要考教师证照，有时候北部考呢很不好考，那你就要去南部考，就会考到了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你要去外地考试，然后再回来你的本地。有，我驾照也在台南考。我驾照在加拿大考的。对，很远，真的。所以他是18岁刚好在加拿大，没错。所以有些人的公民呢，一定要在外地，然后再回来。哦，所以有时候如果你的小孩啊，真的没办法安心的念书，安静的念书，有时候你让他出去啊，出国，然后再回来，那他就会变成顶呱呱了。了解，所以。台湾考不好，在国外念，一定要去国外。好，属兔的逢到狗年、兔年、鼠年跟羊年呢，哎，特别的有那个考试运。那明年很多生肖很适合考试，哎，是，所以明年呢应该很竞争啊。对啊，所以要自己要努力一点。但是呢，如果兔年来讲的话呢，它是因为兔本身一个桃花，负责任的自白哦。明明叫人家说明年考运很好，对啊，然后你现在这么多人，你又说很竞争。可是因为考运好，不代表你不能不努力嘛。对啊，如果只看运气的话呢，也只有30分。对，但是我讲真的，考运是蛮重要的。刚好你背的都老师有考出来，对啊，走运啊。没错。照理来说，明年应该是这样讲，明年衰的只有牛吧？牛的明年都没有羊。对，所以羊年、明年真的有很多生肖都蛮旺的。好，那属兔来讲的话，它本身就是一个桃花星嘛。那桃花星来讲的话，它的功名是要靠谁呢？靠贵人。例如说呢，如果你真的找不出方向的话，那你去补习班，你可能遇到好的老师，好的贵人去指引你，有一个题库嘛，那你就背题库，背一背，哎，就考上了。哦，所以呢，兔年呢的功名呢，其实要靠贵人来帮你牵引，是哦，会更好。好，属龙老师好朋友。好，属龙的朋友呢，就逢到猪、鼠、牛、鸡年哦，会特别的好。那龙呢，本身呢，它会有点自视甚高，所以呢，它逢到功名运的一年哦，最怕什么？最怕它用自己的想法去考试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其实他可能觉得这个应该会输，但是呢，偏偏就不出。考前猜题就对，对，然后就一直猜错。猜错，所以呢，他这个时候呢，就是什么都要背，什么都要面面俱到，不要再用自己的方向。啊，有时候有些人啊，他就是读这个，偏偏他不考这个，他就真的不能靠自己了。对，就像很多人说买乐透有没有？有些人有偏财运，有些人没有偏财运嘛。对。所以呢，你就找没有偏财运的人，叫他选号码，那组号码就不要签就好了。怎么讲都讲不到，是有些人完全不会中吗？你真的是我的贵人，你帮我选一组号码，说好，其实这组号码只有其他都包，就是不好意思啊。对，然后你就会中了。这也是一种方法，这也是个方法。所以呢，教大家啦，大家也可以试试看。好，那我们刚刚讲啊，这个是北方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北方呢，这个就是属于东方跟东方，东北方，虎就东北方，然后这两个是东方，可以去拜文殊菩萨跟文昌帝君，祈求考运。猪也是北方吗？猪的话是西北。西北。对。好，了解。生肖属虎、兔、龙的人就过来啦。属虎的人，功名年在鸡、马、猪、羊年。适合到外地求学考试，而属兔的人，功名年在狗、兔、鼠、羊年，适合去补习；而属龙的人，功名年在猪、鼠、牛、鸡年，劝你最好不要太 TK， 要稳扎稳打哦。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，哎，你应该工程师有自己的书房，有工作室，在哪里？对，我
哇塞！深出浅入，城市设计，哇塞！不落，哎，真的是男人脑，女人身哎！好可怕哦！真的，很多男生的都工作啊。而且我觉得女生念这种工程上面的都不是很硬吗？对了，就是会，其实会比男生辛苦。所以你以前小时候是就在就对这个有兴趣，对工程？因为我是一路念资管，就是电脑相关的。嗯，所以你们班就都男生哎？几乎，我们班好像才五六个女生。对啊，这样应该也蛮吃香的啦。还好，因为可能个性，所以我跟男生也比较好。所以他个性也还蛮 man 的感觉。你都看得懂里面在写什么？对啊，什么？是我们的救星，是看得懂在写什么吗？到底写什么？矿本呢？要有工程师的头脑，真的是要非常的有逻辑，然后那个头脑要很清楚。很清楚。所以他的书桌应该是摆得很好才对。没错，他这个书房呢，确实是比他的客厅啊、厨房来的好太多了。因为他这个书房来讲的话，你看店门口开这边嘛，对。然后他坐到这个对角呢，刚好也是这个房子的房间的明财位。但是呢，你看它是从龙边这样进出，然后它的右边虎边呢又是一个窗户，所以是叫做呢就是龙虎相对应哦。那龙虎对应的话，坐到这边呢，确实是可以那个头脑很清晰，而且你看事情很有效率。这还有它所谓的工程库，这也推荐也太累了吧？这是给猫睡的啊，给猫睡。这里哎，又还有一件工程衣。对啊，你这是十足的工程师哎。我觉得你好，就很不女孩子的感觉。他连用的东西都是好像蛮男生的，颜色也是特别。所以大家都这么说，一路的那个情路有顺吗？还。没有了，就还 OK。上次教你好好的哦。对，所以我说我跟女生在一起就不会有这个风水问题。你应该也有想要说是想要休息一下，交个男朋友谈谈恋爱吧？闲不下来啊，我觉得真的。对啊，闲不下来就是没时间谈恋爱。而且你家里不会担心你吗？因为你一个人这样子，身份这么多重，又在台北打拼。其实会的，就会一直想说，就是可能放弃唱歌或放弃什么。家里人会叫你放弃唱歌？对，因为他们觉得这个，就是你不要再写工程那个程式，他们觉得这是我的本业哦，而且比较稳定，很稳定。真的，那间公司大间，就是真的可以好好做做。对，但是每次都看我的形式，就说，哎，你什么时候要去表演？那我也要去。就会一直跟，对，一直。不过我觉得他卖走，然后你在外面开唱的时候，他就在台下拿伴奏，然后去一下看自己有没有机会。心态在那里，这什么时候会访问到我？他这个除了龙虎对应之外呢，其实他这个啊，原本这个墙壁有没有这个柱子，其实是有切到它的，但是因为他前面放的书柜呢，等于说把这个壁道呢全部把它补齐了，所以非常的完美哦，很好，嗯。所以呢，他这个书房确实可以增加他的考试运啊，或者说他事业运啊，都没有问题。他连柜子都选的是那种很公务员的，但真的很实用啊，很实用啊，不会坏，万年不坏。好吧，所以他这边的格局也不需要再变什么了。对，不需要再变什么了。嗯，但是呢，有那么好的一个书房啊，也代表好的文昌运嘛，所以我们接下来还是要揭晓一下后面三个。好，像属蛇的朋友，属蛇呢逢到鼠年、鸡年跟龙年还有虎年呢，特别有文昌哦。那属蛇的朋友呢，本身呢他就是有小聪明，而且呢也很，就是说他的智慧很高，因为蛇就是小龙嘛，所以呢他不像龙这么霸气，所以他还是会转弯的，见风转舵。那属逢到这个公民的年来讲的话呢，你要记得要改变这个见风转舵的个性。什么意思？当你在考试的时候，面对考题啊，或面对准备的时候，你要有一贯的自己的那个，就是一个道路。你不要就是好像自己在那边小聪明，然后去想说他是不是会出什么变化题啊等等的，就想太多，对，想太多，聪明误了。没错。好，那接下来属马的朋友，逢牛、马、兔、狗年呢，也是特别有文昌运哦。那属马的朋友呢，特别的那个劳碌。哦，劳碌什么意思呢？他的功名呢，不可能只是单纯的文昌考试这样来的，他可能要考比较像是学科，可能比较辛苦一点，要考一些术科会比较厉害一点。那如果说考学科的话，你可能要多背几次，然后要多准备几次才会过关哦。那姓马的会不会比较辛苦一点？
姓马的可能在今年太岁年啊，会比较辛苦一点，因为甲午马年嘛。明年就比较不适合考试了。对，明年就是。所以属蛇跟马呢，适合在南方哦去做文殊菩萨，哎，对，拜拜这样子。接下来属羊的。好，属羊的朋友呢，逢到虎、兔、羊本命年，还有猪年呢，都特别的有文昌运哦。所以羊的朋友呢，跟牛一样哦，也是很适合去考一些土地啊等等那个证照，然后也特别适合在这几年呢去买房子，也会有财可得。好，那羊的话呢，就到西南方来去拜拜祈福就可以了。好。书桌放置得宜，让江慧仪读起书来得心应手。除了龙开口虎开阔，后有靠放在财位之外，前方的壁刀煞也摆了书桌化解。而生肖属蛇的人，功名年在鼠鸡龙虎年；属马的人，功名年在牛马兔狗年；属羊的人，功名年在虎兔羊猪年哦。而在一行人要前往房间之前，小珍佩珍发现了一个诡异的地带。他的厕所在一个是算正中间吗？也不算，不是，他没有正中间。对，我觉得你旁边靠的这个墙比较怪吧，它凸出来了，就是专门给人家靠的，就是厕所有人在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就他一个人住而已。哎，那这个墙不是就变成有一点切到厕所？其实它是可能应该是要增加这客厅的主墙面的宽度，嗯，所以它特别来把它做出来。我觉得就是它漆发现漆太过头，所以它多加注意到。你说油漆有渗，所以它干脆再把这个加长版。加长的。好，其实它这个主墙面变得宽了之后呢，它客厅空间感觉会变大嘛。对。但是因为它这个墙面呢，刚好冲到这个厕所门。是。那冲到厕所门来，就会形成厕所一个壁刀。哦。它厕所壁刀，因为我们讲厕所就属泌尿系统跟妇科的问题嘛，所以如果说女生来讲的话，泌尿系统啊，就很如果长期住下的话，很容易会有血光开刀的问题。因为这壁刀就是一个刀光剑影嘛，就是一个血光的意思。那怎么办？厕所要用门帘。对，用门帘把它化解。因为其实呢，它这个房间跟厕所门有点尴尬的地方，就是说，你要进到房间之前就看到这个大门，有没有？哎，大门就会直接对看到。你一开门就见到你的床喽，而且床藏得很里面。也没有，只有平常不会开房门。对。所以你平常破门而入啊？对，就真的有要睡才会开门。还是你从客厅的那个窗户房？平常都睡觉很滑。平常破门，我当然他你就是你只要在这个房间里面，你门是不会打开的。对，他自己住可能就没有安全感。哇塞！你看，明明就看到床了，还说没有。而且直接看到他的房间呢，怎么？哎，里面是紫色的哎，我发现每间房间颜色不一样哎。对，这边是蓝色，然后再紫色，然后厕所是有点黑，是灰色，灰色。对，其实如果家里呢五颜六色的话呢，其实也是不太好的哦。啊？为什么？房间五颜六色，彩色人生变黑白。灰色，对。其实如果家里呢五颜六色的话呢，其实也是不太好的哦。啊？为什么？不是每一个空间营造不一样的气氛吗？对，感觉上好像很浪漫。浪漫吗？对。没有，就可能会有自己的独特的风格啦。但是如果说五颜六色来讲的话，尤其像房间啊，尽量不要用。当然我们就明厅暗房，可是呢，有些人房间会把它漆得很蓝色，或者像这样紫色这样还好。但是如果你漆得太紫色，变得很暗的话呢，反而很容易会造成一些忧郁症啊、心情不好的问题啊。但这种薰衣草色应该还好，对啊，这种是还可以。但是如果它太紫的话呢，就会形成烂桃花的问题。那这一我是最好奇，这一面建成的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之前人贴的，可能隔热吧。隔热，然后又有点让它不要那么晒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对啊。节约能源，自己贴防晒纸。隔热纸，对不对？其实它这个隔热纸呢，最尴尬的就是晚上的时候，然后形成一个镜面的，
好，其实它这个变成镜面的话呢，照这个床会让他的睡眠呢身心也不够安定，而且呢这个大门又直接靠这个床，而且他这边躺下来，这又是这个窗户又特别低，对，睡不好吧，就会蛮常半夜会醒来的啦，上厕所，对啊，但是我一直会把它解释成不是不要喝水啊，对啊，我睡前没有在喝水的啦，但就会把它解释成说是不是压力太大，会一直想说哎、欸、事情没做完，事情没做完，是你起来是有听到声音还是也没有，就是会自己就醒来，就是睡、啊、没有办法睡很久是是，对，大概一晚都会起来两三次这样。是啊，对，你是有一点灵异体质，是会比较敏感。你像我找房子，我可能就是一进门，然后自己感觉一下，然后有那种奇怪的感觉，我可能就不会住这样子。那你不是之前都有，就是也是铁齿啊？对，其实那次是因为很赶，所以找了一个就是有夹层的、嗯，可是家里面就才四阶楼梯哦、喔嗯，就是我可以从地上滑下来。为什么这样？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就忽然就滑到，然后感觉住的时候心神就有点心神不宁了。就背后有人推你？哎，没有。所以你有那个感觉，就是你有那个体质，你可以感受到这个空间里面干不干净，对不对？我也不知道算是干不干净，就是我会不会舒服。老师，这种是算对，就有些人体质比较敏感，他的八字呢可能比较轻，或者说跟这种我们讲灵界啊或神佛比较有缘分的人，都会有这样的问题哦、喔。那其实如果说一般我们的八字啊轻，或是你本身八字有这种命格的话，其实很好的一个化解的方式就是说呢，你可以平常呢佩戴我们之前常讲九宫八卦嘛。那我们之前有九宫八卦铜牌，你可以挂一个，或是挂在自己的身上吗？对，就是有这个。那个八字怎么看轻重啊？好，其实八字看轻重，如果说，但这里还是要经过老师帮你去那个排啦。那一般很习俗呢，都会说啊，你八字几两重了，对、啊、有没有？多少才算轻？其实那个是一个民间学，但基本上要三两以上，三两半以上会比较好。如果两两就太低了。二两六。哇，你比廖杂志还轻哎、欸！廖杂志有七两哎、欸，二两六真的没有办法拿出来卖哦、喔。对啊，假太小只，真的太小只。所以其实，但这个是称骨论命啦，称骨论命来讲没有那么客观，我觉得大家不要太紧张。那一般来讲，如果说你的八字呢，像你的主星啊、跟伤官、跟偏印，你的主星上面有这两颗星的话，都特别的跟宗教有缘分。好，那当然，如果以那个来讲的话，如果你要化解这样的问题呢，就是可以放一个九宫八卦牌在身上，或是有八卦是不是有那个乾兑离震，有没有等等的那些卦位呢？为什么要放八卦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的八字就跟应对八卦的命格是相对的，所以你放一个八卦在身上呢，可以守护你的身心灵。哦，所以有时候你也不会那么敏感。那再者就是说呢，八卦它也不会伤害到无相界的众生。哦，所以这个就是比较安全的方式喽。了解，所以就是你意思说，如果是他八字在三两以下，因为很多人都会有这样的问题，對，就是他自己觉得八字轻就更敏感，然后更害怕，就可以挂这个。对。那有没有什么东西要避免？哦，其实很多人就想说啊，挂这个东西啊，好像就是要护身嘛。对。可是很多人会有很错的观念，就是说我挂这个是要驱魔，我挂这个是要把这个鬼打掉。对。但这样都是不正确的。那不然是要干嘛？因为其实呢，如果说你真的跟这个体质有缘分的话，我们应该要和平共处。哦。对，其实很多人都会说，像有一些比较江湖术士好了，他可能就这样说詹老师。哦，没有，我可没有这样说詹老师。对，如果好，就是说像，如果说像对有些老师，如果他可能会跟你讲说啊，你后面跟了几个有没有？对，其实我觉得这都不太正派啦。嗯，其实真正看到的人呢，他不敢讲。嗯，而且他看到的人，他也不可以教你怎么去驱赶他。嗯，哦，所以像有时候很老师会跟你讲说啊，你就带这个什么东西，然后会撒一些符啊、画符有没有？嗯，然后把这些灵界的众生驱走。那为什么他不敢驱赶他？是他会怕跟上他？因为驱赶他，你反而会惹毛他，然后会让自己呢带来更多的厄运。对，因为其实你的意思就是说，他体质就是会吸引这一些过来接近他，你就应该要好好的跟他和平共处，和平共处就可以把他们赶走。对，而且你越赶呢，越赶不走。他会觉得你对他是挑衅的。我觉得大家应该可以这样分辨，就是说，如果你要花大钱。嗯，然后听有一些老师叫你什么东西赶走那些，如果是花大钱做这件事，我真的觉得可以要避免。 对，因为大部分都还是存在商业行为啦。是，其实呢，我觉得如果说真的要花大钱来讲的话呢，大部分都是有一点商业的成分。嗯，其实要怎么样解决最好呢？其实教大家，但是有一个宗教的观念啦，你平常可以多念一点观音心咒，或是呢你可以找一个更好的高僧大德去皈依他，或是你自己有个信仰，不管天主教啊，或是基督教啊，或是佛教道教都可以，你有一个主神的力量当你的靠山就可以化解了。但他这个窗户底下还是得
贴起来吧。对，好，那这个来讲的话，就把它贴雾面的，你也不要贴这种隔热的，然后会变成镜面的，然后照到你的床。嗯，好的，这样可以睡好一点啊。来公布这三个，嗯，好，属猴的朋友，好，属猴的朋友呢，逢到兔蛇。兔属蛇牛年呢特别的有文昌运哦，而且它的文昌位呢刚好在西方，所以我们可以往这边呢多去祈求哦。所以像逢属猴的朋友呢就要特别留意哦，你如他跟那个属老虎一样，你要去外地会特别有缘分哦，一样从外地呢考回来会更好。好，那属鸡的朋友呢，如果逢到呢就是龙鸡马牛年呢，特别特别的有文昌运哦。那这个时候你也是一样往西方去拜文昌帝君还有文殊菩萨，特别的有考运啊，就是今年属鸡的朋友就是龙鸡马牛年了。对对对。好，接下来最后一个属狗的。好，属狗朋友呢，逢到蛇马猪兔年呢，哎呀，特别的文昌运哦。那属狗的朋友呢，他这个生肖呢就很执着哦。对，明明其实呢，这个出他很容易就是很执着的意思，就是说明明这题他已经不会考了，但是呢，他还是执着，觉得说这一定会考，一定会考，每年都执着，觉得他会考，结果每天每年都准备错方向。因为他就很执着，因为很忠心。对，他对他自己的那个认知啊，他是根深蒂固，他觉得这样就是这样。对，比较固执一点，很固执。好，所以他准备来讲的话，反而属狗朋友一定要灵活一点，头脑要转一下。所以还真的，你看从这里这六个生肖，几乎都是明年其实。哦，只还有属羊可以，其他都没有哎，明年都不太适合考试哎。有啊，猪也可以。嗯，对。好吧，那我就是大家看一看，如果明年适合考试的，赶快再去找个东西来考。如果真的找不到青椒啊、山药这些，都可以考一下，好不好？那希望你真的也是唱片，在接下来要出唱片大卖，然后呢，我工程呢也都大发，应该算大发吧？对，功成名就啊。对。对，也是啊，然后可以衣锦还乡啊，对对对，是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啊，辛苦，谢谢。风水疑难杂症困扰你很久了吗？欢迎你在粉丝团分享相关问题，或是到纬来官网报名看风水，我们将会为你改善。